唯独跑步这件事情绝对不行。为什么？清楚没有？我想跟爸爸一样，是一个很厉害的赛跑选手。什么？我想太多。你看看，别再吵了。难道你要像你爸爸一样尝到痛苦才后悔吗？又是一样的梦。哎，你们快点，你要上车喽。哦。哎，你们集合。哦，来了。好，因为下礼拜就要比赛，所以等下分组练习，大家好好练，可以吗？好决赛。好好练哦。今天就先练习到这边，然后大家可以收一下东西回家了。我们要那个比赛，大家好好回家休息一下。好啊。好，拜拜。哦，来了。预备。不错哦，这次跑得还蛮好的哦，加油加油！啊，比赛就这样跑，加油加油！谢谢社长。不会。大哥哥。你没事吧？能怎样？真的比较紧吗？要不要去保健室？那你爸妈呢？现在就睡吧。现在几点了哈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说啊，为什么这么晚？你又跑去练田径，对不对？我说过多少遍了，不要去参加练习。李润，我在跟你说话你应该看着我吧。瑞恩，你要参加什么社团？
你要做什么事情，妈妈都赞成，唯独跑步这件事情绝对不行。为什么？清楚没有？我想跟爸爸一样，是一个很厉害的赛跑选手。难道你要像你爸爸一样尝到痛苦才后悔吗？妈妈，瑞恩想做什么就让他做嘛，反正注意安全就好啦。你呀、就是太宠他了，他才会这样子。难道瑞恩像你一样之后再来后悔吗？年轻人就是要追求梦想，你让他试试看嘛。不是爸爸，你听我说，这事情这么难预料，意外什么时候发生都不晓得。事情都没有发生，你也想太多了吧？什么？我想太多？你看看，你别再吵了。为什么？很好的地方吗？还不是这样子。这事情没有人能够预料得到的嘛，反正就注意安全就好了嘛。瑞恩，我是妈妈。瑞恩，你听得到我吗？你没事吧？小心一点呢，你每天都会来啊。今天放假哎，你这样出来，你爸妈不会担心你吗？啊，对不起啊，不问了。对，喝水，你要不要喝？走啊，一小步。每次跑完步啊，都很舒服。你呢？我的梦想，想和我爸一样，成为一个很厉害的赛跑选手。李润，又很晚回来。李润，你给我站住！李润。先怎么样呢？专利于农耕的纺织哈。接下来呢，修在这里当做整修，守呢，我们在这里当做防守的意思哦。战呢，就是攻占的攻占的意思。然后接下来它就怎么样呢？整修、防守、攻占的武器的武备哈。外连横而斗诸侯。对外呢，它就采取什么呢？连横的政策，而使各诸侯各国能够自相争斗，
我们今天就先上到这里哈，记得下堂课要交的报告哦。好，来，下课。雨润，你要去哪里？先走了。等一下，那边。好。有啊。有。哎！好，快一点啊！快点！你看，夕阳。等一下，干嘛？拿拍张照吧。哦哟，现在都拍够了，快！哎，雨润，你今天在干嘛？你怎么那么奇怪？你最近真的很孤僻耶。对啊，你在孤僻什么啊？你怎么了？一个人吃饭。有吗？我在说什么啊？哦，对了，跟你们介绍一下，我最近都跟他在一起啊。谁啊？你旁边没有人啊？你在干嘛？有啊，你看，我们都有一起拍照。你看，只有你一个人啊？你在自恋什么？没有啊，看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自恋的？等一下，真的有。等一下。我知道最近比赛压力很大，你就好好放松一下，调试一下自己。先走了。等一下，加油！我找到了，哎，你看，真的有啊。哎，真的有啊。现在那要公布比赛赛程，男子组100公尺的个人赛，第一场陈一伦，第二场是陈立轩，第3场李瑞恩，第5场郑轩，第6场刘弘毅，第7场黄燕如，女子组的第1场吴雅婷，第2场是赵小敏，第3场是杨嘉梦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李瑞恩，你听到了没？有。好，很好。
该找都找过了。李瑞恩已经要比赛了，你还给我迟到！对不起啊，公车塞车了。好，大家都放学，赶快下车。哎，社长，干嘛？你有没有看那个小男孩？他跟我们去比赛地点。没有，已经要比赛了，你还在给我小男孩，你到底在干什么啦？上车啦！不管你了，我要上车。我想自己去。再见。干嘛？哎，妈，你怎么在这？跟你讲过多少遍，不要参加田径社，你又去参加跑步比赛，对不对？还好我有出来买菜，被我发现。妈，拜托让他参加，我练习很久，就是为了今天呢。不准！你爸当年就是为了比赛，连自己脚都不要。难道你要重蹈覆辙吗？放心啦，我一定可以的。拜托让我去比赛，我一定会小心的。不行就是不行，走，跟我回家。走。不要妈，我跑步是我梦想，要成为跑步选手。瑞恩，等一下，瑞恩。